众所瞩目的清冰箱单元又来了，师傅们不仅教你让菜色推陈出新，更有几十年经验的妈妈们要拿出道地的手艺来比拼了。我家的冰箱就是一应俱全，什么都有，而且绝对不会过期，因为我妈2个礼拜就会清一次冰箱，酱料好吃的，然后贵的都有，还有从那个大老远青岛飞过来的虾米，调味调什么都好吃，介绍的很详细耶。我家的冰箱呢，最大特色就是整个加起来可能超过60年以上的那个年龄，像这个虾子已经看不出何年何月买的。还有什么？它不熟冰箱。这个酱料一看瓶子上面，它已经做了4年。没有啊，这个是我干妈自己调配的酱料。哇，什么酱料？辣酱。哇，好香哦，真的很香，好香哦。很辣吗？连你都觉得辣？哎，跟我们看到的面疙瘩不一样哎，完全不一样。哇，这个太甜了，不用放盐巴了，不用放了。要有心防备哦，很好吃哦。真的吗？跟你所知道的面疙瘩不太一样。哎，冰箱变大菜，师傅变出什么菜？这是你画的啊？对啊。好会哦你。先把丝瓜拿起来放上来，非常好。对，好，把它淋上去就可以。一定很好吃。哇，真的跟画的一样哎，真的好。詹姆斯，你可以去街头画菜耶。我怎么去街头画菜？好了，街头画人像不行啊。感谢各位准时收看《型男大主厨冰箱变大菜料理大赛》。喂，你好，欢迎准时收看《型男大主厨》。今天的冰箱又来了，阿基师清冰箱。对，你看到好几次冰箱里面库存已久的东西变成佳肴，而且很多时候，哎，刚刚好录影当天，它刚好就今天过期，就刚好今天到期的酱料，它可以把它用掉。我觉得这个是很厉害的。对很多来参加这个节目的单元的所有的家庭来说，冰箱里面这些东西一直以来的吃法用法也差不多就是那几样。对，没想到它竟然有新生命，这是我们希望能够造就这个单元成为全民运动的一个很大的出发点啊！欢迎吴声梅、张艾雅带着妈妈来了，欢迎。四位好。两边的妈妈呢，在节目当中呢，贡献出自己的手艺过啊，都很会做菜。对，没有啊。今天的做菜的方式比较不同，就不是我们随便出题了，因为这冰箱是你们熟悉的。即将带领你们的2位主厨。好的，欢迎詹姆士、吴秉承。欢迎2位。热闹啦！你们就是姓吴的就带姓吴啊，对，好不好？吴家，对不对？汉贼不两立嘛，是吧？讲汉贼。对，估计你跟艾雅应该会争执才对啦，好不好？那麻烦你们了。好。我妈一直很爱詹姆斯啊 ，OK 啊，你知道，好，你们2个好好相处。祝他们幸福啦。对，那怎么办呢？料理上幸福。然后我很会说，吃到美食一定幸福。是。接下来呢，这个选择归选择，但是并不知道你的冰箱里面到底藏了一些什么东西。好，现在女儿有30秒钟的时间，让观众朋友、让你的主厨们知道，到底冰箱里的特色是什么。先看看张艾雅怎么介绍，好不好？两边分开，往2边站。张艾雅到中间准备，30秒准备，计时开始。告诉大家，我家的冰箱就是一应俱全，什么都有，而且绝对不会过期，因为我妈2个礼拜就会清一次冰箱。然后呢，我妈自己昨天有做了红烧鸡跟烧蹄膀，就是我妈的拿手菜啊2样。然后呢，我跟你讲，我妈的酱料就是一应俱全，所有各式各样的酱油，新鲜跟好吃的，然后贵的都有。然后还有什么各式各样干贝酱，还有从那个大老远青岛飞过来的虾米，调味调什么都好吃。然后呢，还有一年这样冬笋就2条，我家剩1条。介绍的很详细耶。所以刚听到他介绍了，吴声梅这位，30秒准备，计时开始。我家的冰箱呢，最大特色就是整个加起来可能超过60年以上的那个年龄，因为呢，每一个东西打开呢，都是大概应该过5年以上的东西。好，我家的特色就是我妈妈会有非常多的酱料，像这个虾子已经看不出什么何年何月买的。好，还有什么？紧张死了，他不熟冰箱。东西太多不好介绍。对，太多啊！猪油怎么了？你讲完。好，猪油就是我妈一定必备的冰箱的东西。今天第1个单元，妈妈拿手菜。
冰箱打开来看到什么东西，妈妈平常会怎么做就做。是妈妈师傅做哦。可以给予建议，但中间过程不会参与。好不好？好可怕！而且妈妈竟然开始问詹姆斯说：“哎，你喜欢吃什么？”他是问我啦，因为他问你。妈妈开始问詹姆斯。对啊，你想吃什么？随和的一个人。哇，这样相处起来真是融洽。一家人。妹妹要不先洗澡？底下的妈妈拿手菜就位。冰箱变大菜，做菜之前就看到他们刚刚说各种酱料都有，对，对不对？摆很久的。这个酱料一看瓶子上面，他已经做了4年了。没有啊，这个是我干妈自己制作的那个自己调配的酱料，放在这个罐子。对对对，它放在这个罐子里面。哇，什么酱料？辣酱，辣酱，调味好的，哇，好香哦！调味好的辣酱，好香哦！那就是辣椒酱。来是这是川味师傅。对对对，这郭师傅。怎么样？怎么样？很辣吗？连你都觉得辣？连你都觉得辣，马上就拉出来了。真的？真的，因为我干妈是四川人，所以她做酱料。真的是老干妈哎！今天带来的菜名叫什么？妈妈？糖醋鱼。糖醋鱼，可是辣味的。招牌辣味糖醋鱼。吴妈妈的辣味糖醋鱼。哎呦，那个张妈妈干嘛呢？我们隔壁来这边请啊，来。张妈妈好，张妈妈好。桌上就只有面粉吗？等一下就从冰箱挖一些东西。好，拿手菜名叫什么？也不能算拿手了，就是我北方人嘛，吃面疙瘩，什锦面疙瘩。什锦面好疙瘩，哎，陈哥最喜欢吃的汤的对不对？对对对。准备好了啊，10分钟，现在去拿计时开始。我这边稍微有这开的，来要拿手。哎呀，太特别。阿妹知道拿什么吗？应该吧。妈妈可以来帮忙。来，合理。妈妈你要多少葱啊？你先拿。你的什锦里面有多什锦啊？这个姜要有肉有干贝，然后放点那个海米，还虾米。看我要怎么帮？那干贝要吗？香菇，干贝耶！妈妈没有香菇啊？有，抽屉里面。在上面。哎，为什么詹姆斯知道我家香菇在上面？刚我瞄了一下，看过了。你好厉害哦！妈妈是你自己腌的吗？哎，我自己腌的，来。这是什么？腌的那个咸肉，我自己花椒五花肉。花椒五花对，肉，但是就腌个1-2天，有一点点咸味了，它的香。然后那盐的比例呢？盐的比例就是你只要能够把肉盖到了以后有点咸味，就是这样。那盐巴有没有炒过？啊，我有炒了，盐巴要炒，盐巴花椒。为什么盐巴要炒过？因为炒过这样子，它没有水分，肉不会坏。哎呦，而且这么死咸，盐巴会更香。哦！来，我要搅，对不对？对，你要搅，你先搅，你先慢慢搅了，然后同方向搅。好，我们在隔壁走，这行刀够力吧？够，妈妈刀工很好。妈妈，听说你们家很常做鱼的料理，是不是？比较长，对。为什么啊？是家里人爱吃吗？没有，因为我妈是澎湖人。啊，真的啊？然后我也是哎，真的吗？真的啊！来抱一下，快点，抱一下。认什么老乡啊你们？我想起来，我那个奶奶就姓吴。好，奶奶住哪边？哎，真的，我奶奶姓吴啊。真的吗？住望安。哈，又不是。学综艺咖，你这所以我们家就是家里一定冰箱一定会有鱼，对，因为特别喜欢吃那个南部的海边的那种海味的鱼饺。就刚里面看有个土头鱼，对，还有土头鱼啊，哎，还有白鲳鱼。但是它这个无锅鱼太肥美了。有一点。这是吧？这2斤了吧？这个因为都是从南部一定要这样妈妈就这样划刀而已。真的？这一只大概2斤600、700在这边，还不到2斤。它有点冷冻，有点冷冻。有点冷冻。那不然你要那再多放一刀。现场还有7分钟，到骨头的时候7分，到骨头的时候不要拿起来，是稍微再片往前推一下。哦，片一下，好。对，偏了底，然后对。啊，不愧是澎湖人，沟通完全没有障碍。好，没关系，就这样。那我现在要帮你什么？我要保存期限2年，他光看它就是保存期限，结果过了2年。没有，我只是要做一件事情。要做件事情。哎呦，他不用盐腌，他用酱油腌。对。我妈妈最喜欢弄那个糖醋鱼给我吃。妈妈应该也很喜欢煮海湖锅哈，对不对？海湖锅。海湖会更好吃。对啊，海湖锅啊。这
要抹这是什么粉？这个是这个是地瓜粉，地瓜粉可能有保护的作用。好，到隔壁走走。保鲜，就这样一大坨哎。没有，这可以把它弄散开。哎，跟我们看到的面疙瘩不一样哎。完全不一样。这个是我们山东人的做法。山东人。现在你们上次已经抱一下，抱一下。我也是山东人啊。上次已经老想。怎么老乡见好乡，两眼泪汪汪是吗？泪汪汪啊！哎呀，我都哭了。哎，你们不要聊起来好不好？这边丝瓜要切怎样？我来切，你把这个我们家滚了以后拿过来，滚了以后拿过来，直接捞起来是吧？你们家面疙瘩长这样？我也不知道哎，你没吃过？有啊，哎，好小这个。对啊，跟一颗一颗小小的。妈妈那个艾雅会把你那个东西弄搞砸了。这样还可以哈。可以。其实不用加那么多哎，妈妈。真的吗？比例上抓好比较重要吧。自己抓啦，放旁边也没关系啦，也不见得一定要。还要5分钟哦。你觉得看够不够？太稀了，稀了，你这样做法一定稀的。那火要不要小？太小了。然后要哇，这个太甜了。你刚刚里面除了刚才的那个腌猪肉之外，自己腌的花椒猪肉，对，然后干贝、香菇、不要放盐，开洋，对，开洋，丝瓜，很家常。不用放盐巴了，够了。不用放了，因为我原本高汤烧那个干贝很浓哦，所以还有肉也有咸味。哎，对。阿雅最喜欢妈妈的什么菜？哪一道菜？我喜欢这个也有吗？很会烧汤，就是炖要有新干贝哦，很好吃哦。真的吗？这样就好吃了。等一下再跟你所知道的面疙瘩不太一样。已经不一样，光看这样已经不一样。是鲜的，但是是没有咸，不是。怎么会没有加入香菜来提味？来，隔壁走。你要洗肾，我告诉你。拿起来了。有，你要看它熟了没有。还有3分钟。不用急着去翻它，要干嘛？熟了就起锅就好了。对，可是我怕焦了。对，注意一下就好。那怎么知道它熟了没啊？我也不知道。对啊。你用的汤勺了，把油往上拨，往上拨。对，这边背，不然那个完全没抓到啊。这边呢，好。给它这边才没熟啦。醋这边有，妈妈慌了哦。好了。进来烧吗？那就先把桌子收干净好。好。醋这么早就下了。哦，应该是对，等一下可以等一下再下一次。好，赶快你要进来了吗？放这里。哦，这样吃会不会太少？韩式的红烧它就会放一点乌醋啊，加一点糖啊之类的，对，也是甜酸的，这水也不错吃啊。这样就好了。妈妈这样对吗？哎，好了。妈妈不要慌。先不要慌哦。你们澎湖都这样做吗？没有，你没捧我，你不是澎湖吗？出生我没有这样做。吴山南母女手忙脚乱，让师傅也不知从何救起。而詹姆斯不仅处理了的，画图更是活灵活现。这是你画的啊？对啊。好会哦你。所以拿做出来要跟你画的长得一样哦。基本上7、7、8、8了。好。先把丝瓜拿起来放上来。非常好。对。好，把它淋上去就可以了。一定很好吃。哇，真的跟画的一样哎，好厉害哦。詹姆斯真的好厉害。詹姆斯，你可以去街头画菜耶。我怎么去街头画菜啊？好了，街头画人像不行吗？他有蟹肉棒你也没拿，对不对？是没有。完蛋了，母女都好慌。然后那个冰箱好像不是他们家的，他们都不知道在哪边。放在哪？那边有一点慌哦。然后呢？你在用热水吗？完全不知道我要做什么。你现在干嘛？哎呀，如此慌乱的吴山梅母女，能够在这个阶段反败为胜吗？更爆笑的内容，千万不要转台。